记录就是用这。然后有人，有人。Hello。Hello。Hello。刚很高兴回到现场。好。不好意思啊，莫院会长，我因为是孤陋寡闻，我真的很好奇，哇，今天第一见到这花坡，哇，然后刚听会长你这么专业的来做一个演讲，我觉得有一点了解，我知道它可以治病，哎，现在一般民众很普遍吗？我们一般人都怎么接受它？怎么去知道这个花坡？好，我稍微来说。谢谢贵妹的提问哈，我刚刚有稍微提到花波不是治病哦，它是治疗人格平衡人格哦，因为我们身心灵，对，它很多好在很多非常那种顶尖全球一二名以上的人哈，都会被说他一定要去做什么事情，当然这个有做过研究所以上有多少都有一点稍微的强迫症。好，那呢就是平衡你的哦，你自己该节制的该休息的才不会生病嘛。比如说你如果24重复了做你喜欢的事情，那你一定会生病，所以它是平衡人格哦，那你就不会，比如说你就不会有肝病啦，因为你时间到你有休息嘛，哦，你不会有肝胆问题，那你时间到你有吃饭呢，那就不会有比较少的哦。所以花波的部分就是比较少咯，是这样子。对，那精油比较好赚嘛，那台湾的商人特别善用的精油，那花波相对的就比较少听到了。是，好，谢谢。哦，算是治疗身心灵跟精油不一样。好，谢谢。好的，我们现在谢谢贵妹的提问以及我们穆佩会长的前会长的回答。那我这个花苞原来是来治疗人格的。好，那节目进行到这边呢，我们现在是不是把时间交还给我们的锦珠老师呢，还是秀玲呢？好，来，我们现在请秀玲主持人。好，我们非常非常感谢哈，今天我们的穆佩的辅导会长给我们带来这么精辟的那个光发曲花波的分享。也就是自然医学中的最精彩的一部分。大家都知道哈，穆佩会长学经历呢非常的丰富，也是我们世华最年轻貌美的一个前会长。他呢，他准备了今天非常的丰富的内容，但是因为时间真的有限哈，他没有办法一一的再仔细的跟我们大家说更详细。那我们也希望呢，下一次还有机会呢，请我们的穆佩会长再跟我们做更精辟的分享。好吗？穆佩会长好吗？对，好。穆老师，李老师，赶快上线。我在。你知道我们是几年认识的吗？我们认识 N 多年了。啊，这个。哇。啊，几年了？三年哈，我还有你送给我的书签呢。哇，你可以把我帮你的题字念一下吗？2006年，学习非常重要，每天学习一点点，时间累积下来，你的成果连你自己都不知道。好，你可以念一下我提给你的字吗？好，你说穆佩呀，看一下给大家看。好，目光金闪，财源广。佩玉珍藏万事宝，啊，这个是锦珠给我的。那鼎奇给我的祝福是：耶穆佩 ，catch your mind， 好，earth your life， 啊，就是意思是丰富你的生活，哈，然后扎生活，也把这句话送给大家。这两句话，谢谢。丰富你的生活，对，非常棒。好，我们精彩，把时间赶快交给锦珠老师喽。
好，我们知道为什么穆佩会长会怎么在事业上会怎么这么的成功哈，在疫情期间，每个月从六月份、七月份到八月份，甚至于未来的几个月，业绩长虹哈，就可以知道他呢每天都学习一点，而且都把学习当成每天必要的事情，所以呢，他的学经历这么丰富，在这么年轻的情况之下，就有这么丰富的学经历。所以他无论是在他的事业、他的人生，还有他的爱情，哈，全部都满分，全没打。好，再次谢谢我们的穆佩会长，谢谢。好，那当然呢，今天也要谢谢我们两位哈，未来的国际的知名的主持人哈，就是我们的淑丽跟美华，来跟我们招手。他们两位真的很优秀哈，今天的会议主持的非常的行云流畅，然后呢。无论是开场串场还有时间的掌握上面呢都非常的精准哈，而且把整个会议呢主持的非常的流畅，然后让我们觉得今天他们的两个的潜力无穷，那大家说是吗？好，那给他们有热烈的掌声，谢谢，谢谢我们的淑丽跟美华，谢谢。好，我们今天呢第一阶段的线上分享的活动就到此告一个段落，我们将要进入第二阶段，对，第二阶段就是我们魔法班的课程，大家可以稍作休息5分钟，好不好？大家休息，喝点水。哎，可以把那时候要休息的可以直接休息，不然因为时间太宝贵了。我大家有跟你讲过，因为呢，我们大家都知道，上锦珠老师的魔法班这堂课呢是在人民币收费是49,800。所以呢，我们一分一秒都不能浪费。好，从我们现在开始，